能是一个事儿吗呢？对不起，各位观众，三条小驴人。对不起，各位观众，三只包女儿。当当啷当当。倒数第一跟我玩空城劫，杨卡特，你说他们怎么就只能刷出来天选劫的呢？怎么做到的呢？看我神威，无坚不摧。运气好，刷不出来就退呀，那不行啊。我就想问一下，这三个塔姆，你说连个技能都没有，这有什么用呢？正在觅食。厚实表皮。这把养个阿卡丽怎么样？三国刺儿阿卡丽。行啊，那咱就无尽火炮加蓝 buff。呀，包女儿忘卖了，靠！这铲子我能不能申请拿一个？各位大哥，你看这铲子都没人要，现在这东西不是那么很抢手。靠！我们可以先拿个拳套卡特。先上卡特攒 buff， 卡特可以先给水银。
正义水银科技枪法包，嗯，不着急，一会儿再给。现在我们基本上赢应该是随便赢了。我就不能听你一次养赵信，不能。你要乐意养赵信，你自己养的，我不养。又不是没养过，厉不厉害，心里没点数吗？赵信加强了，赵信原来挺猛的，一个横扫全死，后来就削弱了，削弱以后的赵信就不太行了，就变得他有点拉了，就我这卡特拿得好啊，我这卡特拿完以后啊，这卡特琳娜就一直能叠 buff， 直接叠到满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呢？死亡莲华的图标怎么回事？来魔抗，水滴的行。魔抗，锁着甲不好用啊！锁着甲就只能给春哥。一会儿再说吧，不行给个日炎也行。再给个卡特，我们前期就直接就牌都不用地，就直接就起飞。二星卡特全都给他拽死。是你的关系户，哎，你不说我还没发现哈，我上个位这不六三国了吗？早为什么不说呢？早不说，真的是，哎黄图塔姆，你有虚区吗？真是一点虚区也不要啊，这个肉啊，我这卡特不拽你吗？现在也没下，现在不能下呀，那猴的装备得打工给那阿卡丽呀，咋下呀？卡特来陪我玩玩，
对不对？那没法下呀，这猴。算了，换了吧，换了，换了，换了。先给个蓝 buff， 猴应该没有阿卡厉害。哎，这暴击怎么身上还带冒火的呀？我也没上法爆啊，这是卡 bug 了吗？哎呦啊，改成这个样子了。EQ 耳裂，险胜，险胜，险胜！大剑卡特，不要，不要，我自己递一个。你真是精神病啊！我发现呢，你换来换去换他妈个魔抗，纯精神病。你是没拿的了是吧？我这一手，气儿灯吗？这不是？真是气儿，换一个。来陪我玩。快递。赵信可以换位，蛇女来了，蛇女来干啥来了？蛇女上把不来，这把来了，有个屁用啊！呀，应该把派克卖了，算了，无所谓了，派克留着也行。这么多蛇女，靠，全是蛇女啊，还有寒冰。哎呀，就不要了，这我们找个卡特，老母驹，赵信，这咋办啊？卡住了。名画了，老母驹不要了。你这，派克可以一会儿再要，没事啊。包女不要了，包女还要吗？我觉得包女比魏厉害，最起码咱有个后排的虚区，你说是不是？好，终于算是给我腾出来个地儿啊！我们要个二星卡特升星，或者是要不把这俩都递到三，我们再升也行。狼哥能赏个脸给个彩儿不？九三国了，先给魔抗，再给全套，先给魔抗，再给全套，魔抗，全套还行啊。小弟一波，看看有没有啊？升级吧，直接升了。给无尽吧，火炮，
法宝，一会儿看看吧，不着急。噔了噔噔噔了噔噔，十一连胜，这就叫运营，明白了吧？什么叫运营？我们来跳舞吧，来陪我玩玩。刺客自带暴击我是知道的，你法爆不是加点暴击概率吗？那你不然你给啥？你没东西给呀。扎卡利一下杀不了一个，确实挺烦哈。这边应该是输了，这吴亦凡太猛了，那卡特跟我在这原地转圈儿。啊，给我打的直哆嗦。看来这得生人口了，拉人吧，拉人口了，兄弟们，这就叫运营。那你阵容强度不行了，那你没办法，人家吴亦凡T0阵容，俺们这啥玩意儿了？俺们这是歪瓜裂枣，要啥没啥，这有什么用啊？把寒冰杀了能不能行？漂亮包女儿，你看包女儿就有的时候就切后排，你知道吧？这包女儿就可好了。刚才要没这包女儿我们就输了，还好包女儿一个扎，赵信必须得要，赵信也要三星的，我估摸的他们攻速应该都拿的差不多了，这波我们可能能拿得到啊，实在没有我们就还是拿全套。你漂亮漂亮啊兄弟，这都能拿着攻速，哎呦我操，太虚浮了，简直太虚浮了。我就放一个，我不卖，算了，卖了吧，卖了给钱啊。等四个刺客就能一下一个了，或者三个三星阿卡丽也可以。这回这吴亦凡应该不行了，我人太多了，拿下。有没有火炮可不一样啊，阿卡丽为啥要火炮啊？因为他技能可以放得到人啊，如果不上火炮的话就在那转圈儿，浪费虚区时间。真烦人呢，真是挺烦人的，这确实挺烦人的。这种时候给我来卡特，我都一个我都不想要，我什么也不要，你啥也别给我，行不行？我啥也不要，你别卡着我，你等我升一级你再给我。你现在给我拿不了，下边别给盖伦跟包女啊，不要。
等我升一级你再给我，其他的我不要。这夜影劫这都不好使，这都我把他后排全杀了，这劫没有攻速他就是个屁。我这把感觉要第二了，那个吴亦凡或者是狐狸可能要吃鸡了。漂亮，吴亦凡可能是我们最大的威胁，现在真是挺烦人呢。他们的骨头将成为我的磨刀石。磨刀石啊，磨刀石。下波先给个卡特，让我把底下的人给我转一转，行不行？下波能不能先给个卡特？求求你了！这波给个帽子，给个魔抗，魔抗，魔抗，魔抗是最重要的。哎呀，冰心法爆吧！正义侠的冰心法爆吧。不得我给卡特，选秀给个水银，一个三星没有，但是就是猛。哎，先给个卡特，先给个卡特啊，给个卡特，先给个卡特，先给个卡特，千万别给我黄子儿，我不要，我操你哥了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这怎么办呢？包女卖一小个，来陪我玩玩。哎呀，总算给我腾出点地儿啊！卡特，一下一个。不好意思啦，一下一个，哎呀，别给包女儿啊！来陪我玩。十块，等一等，下轮再递啊！我们写这么多，不着急。质量不太够了，其实现在的纸下波别给我，别给我阿卡丽啊！我下波不要阿卡丽，也不要包女儿，也不要盖伦，你给我个卡特吧。我受不了了。哎，这传送门挺膈应人呐。倒数第一竟然还想缩血，可笑，简直可笑，你滚犊子吧。来这个伏击之爪，
高深为援，出击！卡特，卡特，卡特！正在觅食。卡特，卡特，爸爸，爹，盖伦米娜，操！八银口盖伦没拿着，老伤了。阿卡丽，他们的骨头将成为我的魔导师。完了，着急黄鸡给一推，卡特一起转多好，是吧？那行吧，那换了吧，换个鸡吧。我就不给他们放一堆了，或者放中间放一堆也行吧。哎，我不想放一堆，我每一次吧玩这三国放一堆都赢不了。我就感觉这包女儿有用，我觉得这包女儿还能突突后排，这鸡没啥用，给个小控制没啥意义。找三星造信吧，给刀锋上点装备。五费卡不如一费卡，我真的觉得那黄鸡没有一费卡厉害，这可能就是云顶教父的理解吧。哎呦啊，漂亮啊鸡，哎呦这小推是也差一点。难道说这一把，难道说兄弟们不敢单呐、啊！这老狐狸把他切死去，把阿卡丽放右边，直接把他锤死，换个位置。不好意思，玩了一把三国呀，好像要掐筋了，我这一瞅。我这一看呐，好像是要掐筋了呀，这。完了，这边打不过了，打的锤石打了一百年。呀，卡特琳娜，漂亮卡特琳娜，我都没想到我还有卡特琳娜双杀。哇，三星寒冰，我靠。三星寒冰有点猛啊。
三星的寒冰属实是有点厉害了，换点位置吧。阿卡丽站左边，派克右边，卡特中间，稍微往后窜一窜。呀，放第一排了。啊，放第一排我没有办法。哎呦我操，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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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黄纸黄纸炸。三星寒冰把我卡特给我秒了。这个时候灵风就起到了重要的作用啊兄弟们。哎，吹。吹呀吹呀，我的骄傲放纵。干不过呀，怎么样能把那寒冰给他吹起来呢？费点劲呢，可不好吹呀这。这45滴血吹一个三星寒冰，哎，吹的半毫也可以。可以吹他半毫。它是左边，我们放在这边，这不会吹寒冰了吧？吹半毫啊也行。哎呀，这个逼寒冰死不了，伤害不够啊。信哥撤一波吧，看得真气，你就不能后手给吹风？哎呀，有道理啊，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呢？哎呦啊，原来有这种操作呀，我给忘了兄弟，不好意思啊。下一波那给个那啥吧，那给个派克吧，有三星刀锋没？完了，没吹起来，没有人在那边，好像没吹起来，失败了，让你失望了兄弟。哎呀，没了，GG，没打过。这不对，这不是我不吹寒冰，我看寒冰的位置那应该是黄鸡的位置，没吹着吗？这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位置没算对。尽力了，确实属实是尽力了，结账吧。就这样了，凑合看吧，就这样了。